我心悦于你。不管怎么说，此番你还是太过莽撞了，那可是妖皇森简。所幸你捡回一条性命。我这不都是为了救你吗？你救我有很多种方法啊！你要是再如此的不顾安危，以后我绝对不会再管你了。你听清楚了吗？清楚了。那我可以说话了吗？这是我父神留给我的保命丹药，你快将它吃下。你喂我。啊。这么狠心，我若被这丹药噎死了，你一定会后悔。北海上君，方才打架的时候，我便觉得你有几次愉悦。你若是再这样不着边际，这仙途漫漫，本君不介意再让你坐上几万年的哑巴。后池，自瞭望山一见，我便总觉得与你似曾相识。我知道你不信这些，也烦我不管不顾就跟你上路，但如今我们也算生死与共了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想说，我第一次心悦于一人。我心悦于你。北海上君，我对你可没有旁的心思。本君尚有很多正事要做，没有心思风花雪月。我知道你要找博玄，但我话既出，绝不收回。若后池神君还为此事烦心，那我也赖着不走了。谁为此事心烦了？那你这么看着我做什么？你是不是讹上我了？是啊，你说的嘛，我是狗皮膏药，应该沾牢才是。那若本君的心思不改呢？那我就学小离，正病求取君恩。我可不是森宇，随随便便就心软，按时吃药。浩池，二皇子怎么还在啊？你不是最讨厌天宫中人吗？是我一时大意，着了他的道。后池神君，你们随意，就当我不存在。